大爷，哎，我这有一把我爷爷留下来的龙泉宝剑，你能修下吗？都生锈了，我想给它保养一下。那真不能修了，能修。这修下多少钱，大爷？这个啊，找10块钱。10块钱，好嘞，大爷，咱开修。行。好嘞，大伙儿看一下大爷修的这把龙泉宝剑怎么样？太板正了啊！谢谢大爷啊！好嘞。